但你要的这一碗是多少钱的？10块的，10块也给喝。老年人哈，相当便宜哈。大家要的这一个是10块钱一碗的啊，老板是非常良心的商家哈，10块钱，像老年人他们也给他们喝。一般的羊汤馆它是15块钱起做，不知道怎么样的呀？还好。哦哦，你今年有？我78岁了。哎呦，这个是大锅羊汤。哇塞，这一锅好大的量呀，非常有食欲哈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山东平邑便桥镇大街，您这个羊汤怎么卖的？这是15、24。哦，15、24都能做哈。它这个是回锅羊汤，就是从这种大锅里，现在这种大锅里煮啊，煮完之后呢，煮个差不多，然后再在这上头，然后切开它，然后你要多少给你盛多少，然后呢再回到这个小锅里，再加汤啊，再加这个大锅里的汤，煮这个羊肉的汤，然后在这个小锅里再给你烧开，然后再加一些配料，这就是临沂这边比较特色的这个回锅羊汤。您这一个羊肉的话卖多少钱一斤？羊肉卖74哈，纯羊肉是吧？对。哦，全羊的话应该是64是吧？全羊卖50。全羊50。哦，他们这个地方就便宜一点，它是全羊50。哇，挺有食欲的哈。放点香菜。我给放。啊，您这种羊的话是山羊还是绵羊？蒙山黑山羊。蒙山黑山羊哦，在树林子里的羊汤，你们见过吗？相当的有特色哈。调料简单，味道纯正。盐、胡椒粉、醋，加点应该是羊血。这个羊血免费加是吧？哎，免费加羊血，免费加羊血，汤呢免费续。哎，对。您在这个大街上干了有多少年了？干了4、5、6年了。4、5、6年了。你们这一天能卖几只羊？忙的时候卖2、3只。哦，他们这一天的话，忙的时候卖个2、3只羊啊，也算是不错了哈。很快哈，它这个回锅的话很快。哦，您那个羊油辣椒自己加是吧？哎。哦，这个是做的羊油辣椒哈，这个是醋哈，这些都是来喝羊汤的。1斤50哈，半两卖70。这个是羊肚，这个东西好吃哈。给我来一碗4、5的全羊。我尝尝你这边的羊汤哈。我的你一会儿给我多放点那个羊肚有吗？有。啊，给我多放点羊肚，比较筋道啊。切了一点羊肚。我喝羊汤的话，基本上都是放一点这个羊肚，口感上比较好。刀工还是不错的，哎，对，羊肠来一点，来一点吧。全羊，便宜哈，这边真便宜。你要什么？哦，我价给你说。哎，羊血吧。羊血放点吧，放点羊血。在这个锅里再咕嘟一会儿。还是挺有感觉的哈。又放上点醋和胡椒，是醋吧？是。啊。哦，他是先把肉捞进去。
找这个香菜吧。香菜都香菜、葱花都放点。香菜、葱花啊，它是全羊的话是50一斤啊，相当的实惠哈。满满的一大碗，只要15元。谁能想到呢？看看这汤啊，颜色不错。来，谁还要顶汤红的不？非常有感觉的这个桶里装的是什么呢？羊油辣椒，羊油辣椒，哇塞，看着颜色不错哈，加到碗里，瞬间增加了这个羊汤的这个档次哈。咱今天这个便桥大集上，这个羊汤又安排上了哈。这家的这个羊汤呢，我感觉也是比较地道的，它这个羊血它是免费加，然后这个汤是你能喝多少就喝多少。喝羊汤，先来口汤。哇，不错，这个羊肚特别好哈，我最爱吃这个羊肚了。为什么这样讲呢？因为它比较脆啊，脆脆的，感觉入口比较有嚼劲。再来一个。我比较喜欢喝这种全羊汤，为什么这样讲呢？因为它什么东西都有，吃的比较全面嘛。要是光羊肉的话，有时候一碗的话也喝不下去，有点腻。但是有这些全羊的话，它有一些肝啊、一些肚啊之类的啊，喝着还可以。哇，太鲜了哈！还切了一点羊肝。这个羊血是非常嫩的哈，有些地方用这个羊血它炖这个豆腐吃，最解馋的一种东西哈，叫什么呢？羊肠，看到了吗？最解馋的东西，这个叫羊小肠。哇，它里边是有油脂的，然后你越嚼的话它越香。